这不是我那高贵的前男友吼，现在怎么啃起馒头了？幸好当初离开他了啦，一天到晚只会对着手机打游戏，能有什么初心？四个炸弹无敌了啦！飞机要不起，都要不起哦！再炸，再炸！我也庆幸你离开了我，和你这种爱慕虚荣的女人在一起，真是倒胃口。